庙小妖风大，池浅王八多。怎么看？看关键一句话，他说每天接到很多电话，想要私下拜访，压力太大。啊、真的压力太大了。我请问你一下，我要请问你，你敢不敢打电话给他？我不敢。为什么不敢？因为不知道会讲什么。对，所以谁知道会变怎样？那我就是压力太大，来自于很多人想打电话给他。那我谁会打给他呢？最有名的一个人叫谁？你知道吗？他当家里蹲的时候，他爆掉了一个人，$2亿叫于金宝。于金宝打给他吧，谁敢打电话给他？现在、啊、我觉得反正讲这么讲了半天，连 AIT 打给他都会被卖掉。那好，如果你可以把卖掉 AIT， 你谁不可以卖？好，那我请问你，这句话是真话还是假话？我吹牛嘛，碰红追给我吧台嘛。你的家里面蹲了，蹲得发慌了，快要闷出病来了。啊、我跟出来，嚷嚷还没来晒，套红，跟我套红哦。我跟你讲，今天讲完会有什么效果，你知道吧？知道。明天开始，黄国昌跟黄珊珊不会开记者会。哦，三人记者会停止了。我每个家里面看，你们三个人嚷来嚷去，啊，拢你咧注意诶，啊，恁白爹咧，恁。吹西北风，我老大呢？我老对，电老大嘛，有电老大，还要再个吹个牛骗个人嘛？啊、他不骗人，他心里难过。啊、我让搞卡点位，卡点位压力大，我来回赛，就这个要私下拜见面。好，我先问你嘛，压力大，他有朋友吗？谁妈台大医院没半个人跟他交往，他没有朋友啊，他没朋友，他哪有朋友？还有在跟我下面跟我金柱听嘛。我即话分量足重诶嘛，足侪人甲我敲电话嘛，啊！再跟金主人金主交代，无人敢甲敲电话。朱立伦赶快打电话给他，可能假嘛是啊！你即个一定甲出卖嘛，无信用第一名就是柯文哲。哦，柯文哲全台湾最没有信用的人，所以为什么民进党那么冷淡，大家那么冷淡？然后你看张启臣写了半天，写来写去，就说林北不一定爱算，为什么？选举人大家都说都不会听他算，对大家碰到柯文哲都没把握，对，没信用嘛。那韩不是跟上了吗？韩跟他之间有不同的交道方式，你知道吧？还有不同交道。韩他基本上已经挺韩的啦，啊，这个所以大家都看得懂嘛。啊，刚才温瑞雄、郭爷、游院长，游院长老实人啊，对，他没有跟柯文哲打过交道。对，就像瑞德讲的，整个民进党。只剩下游锡堃还有一点点幻想，他不是幻想，他是勾一郎了。游院长是我们的老大哥，平常讲他对我非常好，你知道吗？我不爱搞闹鬼啦。你八个咖啡做老大，八个咖啡做老大，所以就是讲的还是你讲这句话嘛？什么叫做皮厚啊？什么嘴尖皮厚，腹中空，腹中空嘛，无聊嘛，他完全在玩什么东西？在玩就是虚牌嘛，空的嘛。空心大老官在那，所以他是铁掌水相抛裘千仞，哎，裘千仞的哥哥裘千仞，就是这种货色，在做一个秀，搞了一个流量。刚刚讲的没有错啊，大家都把它猜对了，对不对？私设行堂，你凭什么是个私设行堂？我告诉你一个情况，他100%投给国民党。我最近这两天，我昨天我才想通一件事情，想通什么？因为他自己在曾经在公开跟媒体讲过，如果选举选输的话。将来他会被清算，啊！我昨天才想通，昨天淑慧一来，我想通了。我跟你讲，国民党、民进党联手清算他，因为赖清德的第一项政绩是什么？打贪腐嘛！打贪腐的第一号对象是谁？就是柯文哲跟黄珊珊嘛。所以昨天那个金华城监察院就出手了。我认为后面因为。我最近也接到很多电话，真假的？我也很多私下接到电话，什么电话？爆料他们两个人的。不是，我刚才想到，现在这几个还不是立委。如果现在这个地方是民众党的党团办公室，那应该是陈婉慧，那应该是张启禄，那应该是这个所谓的这个赖香伶，是他们现在还是这个地方的主人呢、啊？这个制度我不太懂哎，为什么可以这样？我也不知道，应该是他们的办公室、啊。对呀、啊，怎么现在变成好像黄国昌的办公室一样？啊，但这个现在这情形这两天有变化，因为柯P已经发现到一个问题了，就2月1号投票完以后，跟他没有关系了。这八个立委就是搞八个立委的事情，对不对？对。但你反过来看，柯P很会算，你知道吧？他防这些立委来沾他的经费，你知道吗？他把切割成两块，
你们去当人力法委员，对，要小心一点啊，不要贪污，贪污被我抓到，我就开除党籍。对，他开会讲这个话，哎，然后他不管这个事啊，因为他的角色就是到了2月1号投票结束就这个党就没有。那我再反过来问一个很简单的前车之鉴啊，在上一届的你刚刚讲的这几个什么赖香伶啊，这些高虹安啊，对，他们有5个立法委员，对，你认为他们有在台湾的立法院有任何表现吗？他无足轻重啊，5个人无足轻重，无足轻重理由是什么？因为能力不好嘛，对，包括那个他的副总统去当了立法委员吴欣盈，你有感受到他有存在立法院吗？没有。所以民进党的立法，民众党的立法委员从上一届开始就是一个无足轻重的立法院的党团，从来不被人家尊重的，也不被人家尊敬的，也没有什么表现的，所以柯P逼他们出来选举全军覆没，那是想当然尔的事情。对，他们就是因为选不上立法委员才来不分区你这个不分区嘛。但这个故事呢继续复制，所以他们这8个人未来2年后要下去选举，最后也难逃全军覆没的结果。会全军覆没吗？当然当然不可能嘛，那民调就知道了，你要不相信我，过完年我做民调给你看，这个一定会的啦。所以他们民众党的立法委员在台湾政坛上未来这8个人重不重要？不重要，当然不重要嘛。他重要的是2月1号那一天投票。那柯P知不知道？他知道，当然知道啊。因为你们8个人没有创造议题能力嘛。如果有的话，唯一的可能是黄国昌，但黄国昌那个议题创造能力我看很烂嘛，对不对？民进党一个个比他厉害的，对不对？然后国民党现在年轻人优秀一大堆啊，抢版面一大堆啊，还有被韩国瑜爆了，对，被爆衰了嘛，对不对？一爆都衰掉了，那个起不来了。然后你要知道，113个立法委员能够上电视的很困难，很困难，绝对轮不到你黄珊珊这种没有内容的，就叫什么口尖、嘴尖皮厚腹中空，嘴尖皮厚腹中空，三中竹笋，对，三中竹笋，滴顺了，滴顺了哈。所以这是一批没有用的人嘛，就那个笋子还没长成竹子已经冒出地面了，所以那个嘴巴是尖的，然后那个皮还很厚，那个但是中间还是空的，就空心大老官，没有内容，是他们的特性。那柯P了不了解？当然了解啊，那立法院怎么争斗？所以你要知道现在的柯P的心态，他很清楚知道他的定位，他的政治影响力到2月1号结束，2月1号以后他跟着紧跟着而来的通通是排山倒海的打击的力量，因为他的敌人叫赖清德，赖清德是他的敌人，他是赖清德的第一号的 wanted 通缉目标，所以柯P的路会非常的艰辛，而且活不过1-2年。好，瑞德，真的现在在赖清德的眼中，头号的敌人、通缉犯就是柯文哲吗？事实上，那么政治是非常现实跟无情的，很简单，那么对以后民进党的发展会造成威胁的，那当然就是头号敌人啦、啊。那国民党本来就是跟民进党是敌对的，对。所以呢，可是问题是在这几次啊、从这个朱立伦、韩国瑜跟这个这次的相关的这个的侯友宜啊，都告诉我们一件事：中国国民党如果代职参选的话呢，必败无疑。所以下一任的这个等于说2028年的总统呢，不会是台北市长蒋万安。为什么呢？因为有前三个前车之鉴嘛。所以最有可能的一定是那么中霸天的这个卢秀燕啊。可问题是卢秀燕在民进党的整体规划里面呢，卢秀燕非常非常虽然人和非常厉害，但是他没有那么难打啊。为什么？因为他毕竟是中部的地盘为主，他不是在北部跟南部，南部没有办法撼动，中部他北部他不是领袖嘛，所以呢，那么可以影响到真正可以拔走这个民进党的根是谁？那当然就是柯文哲了、哦、你不要忘记他的369万里面有259万票就是从民进党这边拉过去的嘛，假的。对，我问你嘛，如果你两边，因为柯文哲自己本身是做没本生意的嘛，他都做没本生意嘛，他这一次在立法院的正副院长里面呢，不是把国民党跟民进党玩弄在股掌之间吗？哎、欸、各位，真正的赢家是柯文哲，哎、欸、你不要以为真正的赢家是黄国昌，你错了。黄国昌是爽到韩国瑜来拜会的时候那种乐不可支、那种笑不拢嘴的那个样子，但是在他乐不可支、笑不拢嘴的时候，他就得罪一个人，叫做柯文哲。为什么呢？因为我请问一下，黄国昌2月1号才就任那个立法委员吧？
那么黄国昌那天在接见这个等于说韩国瑜的跟那个游锡堃的过程当中，他俨然就以立法院里面八席民众党的总召自居嘛，所以呢，对柯文哲来讲，没有任何人可以凌驾在这个等于说柯文哲之上嘛，所以你不要太小看柯文哲那天为什么骑 U bike 来到了立法院，他现在可能没事做就盯在那个地方，你知道吗？就盯他们的八席立委，不要忘记哦。未来这八席的民众党的立委的办公室主任必须经过那么柯文哲的民众党的总党中央考试通过以后才可以这个接任嘛。还有按照柯文哲过去的个性，他们这些助理很可能就是把党里面的党职人员放在助理的位置，国家帮他养，合法的养嘛。那么对赖清德来讲，现在有一个急中之急是什么呢？赶快在2026年里面呢，把这个所谓的九合一县市首长的部分光复回来，不是没有机会。我讲坦白，不是没有机会，包括新北市这些县市都有机会。所以呢，赖清德当然头号目标就是这个得票柯文哲嘛。请问柯文哲现在在很多县市都是30%以上的得票率，他会放过九合一大选的县市首长的布局跟县市议员的布局吗？不会。而他不会放弃的情况之下，他一定会跟那个国民党的蓝营这边互相的，那么等于说 double 以后互相的厮杀，互相的抢夺地盘嘛。那我如果是赖清德的话，我当然要想尽办法让你们两个之间去厮杀去裂解，到时候我就坐收渔翁之利。董事长，我看到哎，这样这个戏也太精彩了，完全官场现形记，而且他真的是神变阿神。你如果跟这个诈骗集团没有讨到好处，后面的反噬竟然这么强，我也真的感觉到民进党支持者对于民众党、对于柯文哲的业务到了什么程度了？不，民进党的支持者对民众党的仇恨值当然非常非常的高，因为这一次赖清德会被搞那么惨，拿到40%的选票，就是被柯文哲害的嘛？柯文哲干的？当然柯文哲干的嘛，他骗说谎嘛。他只要不要，他只要诚实的告诉他的支持者说他是柯老三，对，这个那就拿不到那么多票了嘛。可是你柯老三、柯老二不就是从国民党那边骗票过来吗？那不管怎么讲，他这个300多万票是不是有欺骗的成分在里面嘛？哦，有嘛。所以当你一个政治人物开始在走欺骗的路线的时候，我们就称之为诈骗集团。他沿路骗嘛，这个政党就是以欺骗见长的一个政党。大家都知道，对，所以你看到没有？所以评价不高。现在我觉得民众党最麻烦的事情，他可能是做了一件好事情，但是无法取得社会上的信任，这很麻烦呢。没有任何信任了，因为他一直在骗人嘛。他很多欺骗的记录，对，到目前为止他都没有自己把它搞干净。就像你说的，谁敢跟他打电话？对，就是柯建铭讲得很清楚，就是没有人相信他。你这个没有人信任的政党的话，以后怎么在立法院内生存也非常困难。所以他们的功能就2月1号，2月1号为什么变成这么样的一个凸显出来一个议题？连游锡堃去拜访民众党都变成一个笑话。对，就大家都笑说，因为很简单，我们谈过一个概念嘛，就是骗子的能力是傻子决定嘛。哦，那游锡堃就碰到明明知道是骗子，你还去当傻子啊？所以这个活生生的显出一幕这个活宝戏啊，就我这边的骗子全台湾都知道，对，结果你去当傻子嘛，而且还有6行书、8行书都写好，那个都是傻，那更傻嘛，这傻的程度让全台湾的民观众都看到。你游锡堃这种一个央这个贵为院长、啊，院长哦，五院院长，他当过2个院的院长，啊，行政院跟立法院哦，然居然去当傻子被骗子骗嘛。现在大家火大是火大这个事情啊，就是全柯建铭都看出来，就是骗子，都提醒他，但他还是硬着头皮往前面冲。对，这麻烦在这个地方。那根本问题是什么？是这个政党会民众党是一个诈骗集团。这才是核心问题嘛，在这个核心问题要谁来解决呢？谁来解决？要柯文哲解决嘛？柯文哲躲起来了。那我请问你，游锡堃拜访了几个人？韩国瑜拜访几个人？这所有8个人里面，有没有一个人有权决定他那个2月1号票怎么投？没有吗？没有半个人决定啊！所以我们刚刚看那个画面，不管是游锡堃，不管是韩国瑜，跟这8个人排排坐，讲了这么多话。这8个人没有决定权，根本没有一样的，对不对？这最大诈骗在这里嘛，那可以做主人躺在家里睡觉，就这么简单。然后每天给你出个点子，
所以大家都知道这是演戏嘛。那尤熙坤把他当成一个正办嘛，这变得很好笑，对，知道吧？就是怎么那么老了还被这小孩子骗，是在这我们都知道嘛。好，所以真正的后面的常进人，这跟来遥控这整个剧嘛，这个写剧本人是谁呢？就是柯P嘛。那柯文哲到现在为止定了没有嘛？当然早就定了嘛。柯文哲不是讲我还没定完，我要明天早上九点钟才会向社会来宣布吗？胡说八道！他柯文哲天天是干两件事情。什么两件事？一个是骗人，一个就是变，就是改变。他答应了改变，或是或直接骗，直接欺骗。那柯文哲很清楚知道啊，他不是自己宣布了吗？他四年后要干什么？他不要选总统吗？他不要选总统啊？那他敌人是谁？赖清德。赖清德，赖清德会跟他合作吗？不会。那么你要选总统，我跟你合作，不可能。你赶紧酸波了呢？你自己宣布你要选总统，我赖清德还跑跟你合作？对。我赖清德假霸王妖，我现在给你能量，还给你票，对，还给你内阁阁员，你这个车子还给你加油，那是这回事。赖清德一定是给你歼灭掉嘛，除之而后快嘛。对。一点芝麻都不给你吃到，所以赖清德饿死，对不对？赖清德清楚了，柯建铭清楚了，民进党党团清楚了，甚至连民进党的支持者，哎，这些留言都清楚了，只有尤熙坤不清楚。不，尤熙坤就是我讲的嘛，尤熙坤对情势经常认识不清啊，他不是第一次了、啊、哈，但他是一个是一个老实人吧。那你说民众党这些人是欺负老实人，也没有什么意思的啊。那这个老大哥对我也不错了，我也不太愿意批评他了。就是尤熙坤是番外篇，番外篇 是意外出现的，你知道吧？正常演出人是谁？是韩国瑜。因为韩国瑜看见你是骗子嘛，你骗子，我就跟你玩什么？骗子，我就跟你玩天桥把数。我讲白了，就韩国瑜的演出正常演出。对不对？他知道你们这些人拢袂当主意嘛？韩国瑜可不可以决定事情？可以哦，韩国瑜答应的算哦，他可以算话，讲话算话。他跟你这些人不能决定事情的人跟你过场嘛？跟你过场，你看到没有？还有人很认真的跟他讲说，请你们不要骂我好不好？还有人请托，还有黄珊珊给他请托国民党不要骂他。哎，奇怪啦、啊，你不是很强悍，到处骂人啊？你都到处。这挑衅、攻击吴子嘉、攻击媒体，都主动攻击战狼，不是战狼，战老虎啊！老虎，老虎到处咬人啊！对，撕咬，咬到今天跑来求韩国瑜来帮他关说，帮他请托，那表示什么东西？表示什么？黄珊珊的行情没有了嘛？柯P把他丢包了嘛？我现在春江水暖鸭先知，对，啊，不要，我告诉他，这个不够力了嘛？当然，柯P在里面，我看也不够力。这边、欸、你也非常熟悉蔡壁如，他今天看起来很委屈，可是这个委屈的背后是以退为进，跟柯文哲叫板，叫板到今天柯文哲不得不出来收拾善后吗？我觉得柯文哲很意外，有关这个吃饭这个事情呢。当天我第一天的反应就是柯文哲应该不是很清楚这个状况，所以现在事实证明柯文哲确实不是很清楚，而且这个整个事情确实是黄珊珊主导的。我问得更仔细以后，然后呢，蔡壁如在这个参会的前两天呢、啊。他其实他就跟他另外一个朋友打电话，就哎，那他朋友就跟他哎，明就过两天我们会在这个某某地方有参会，有感恩参会啊，但是我们碰面再聊哈，要聊一些别的事情了。蔡壁如说我不知道这件事啊，所以蔡壁如是在两天前就知道有这个参会，而他没有被邀请，对，他早就知道了。但是这就是黄珊珊欺负他而已嘛，这也没什么了不起的、啊。那当天黄珊珊不是只有欺负他一个，欺负很多人，不是另外一个清北的一个也没有。李友仪，就他当天请了快二十桌，都快三十桌了，都是黄珊珊朋友为主啊，党内有一些人啊，可就是黄珊珊耍个大牌，他老大，然后就耍一耍，然后弄了一个在阿国那边见个面，就这样。对，这个其实那个参会意义不是很大，那都是他们的一些好朋友，像什么馆长啊，还有一些什么网红啊，这一类的啦。对。就是主要是秀黄珊珊的实力为主啦，那当然这个蔡壁如是不受欢迎的，不在里面，不受欢迎是劣的啊。那蔡壁如把这个事情搞大，这个事情也不是故意的，反正你问我就告诉你嘛。那会不会不爽？当然不爽啊，怎么会爽？因为蔡壁如很重要啊，你知道吗？蔡壁如非常重要，你就搞不清楚，这柯文哲知道蔡壁如重要，不敢跟他断嘛，因为未来下半段的五二零以后的赖清德真正的出招。我现在还是讲一个问题嘛，赖清德四年后
要能够他的票能成长，是不是跟柯文哲发生直接关系？对，因为蓝绿年轻票，因为蓝绿的票不互动嘛，白绿票会互动嘛。对，柯文哲票多，赖清德票就少，所以今天对赖清德而言的话，这个白绿的票互动的年轻票这个问题，他不解决掉的话，他下次没办法选啊。对，这是赖清德的生命金嘛。但是核心在哪里，你知道吧？核心在他还有国民进党还有司法权呢。司法权要他的命，他不知道啊，他知不知道？他不知道怎么办。他那个立法委员高虹安，46万就被起诉了。你这个柯文哲一定要出大事情，而且不把你干掉，赖清德寝食难安了。血滴子出手了。不是，今天林俊宪也写了一个脸书。林俊宪写什么？林俊宪讲了一个两个重点啊。第一个重点就是说，院长、副院长选举跟以后的议题合作是两件事情。哦，就这次投完院长、副院长以后呢，那以后议题再讲。对，这是第一个重点。第二个重点呢，就民众党明明是一个80席的政党，他想要去依托一个大党，完成80席，升啊哈 play， 他是想要游玩到好像很大的样子。对，就是吹牛嘛。就是林俊宪，然后他提醒国民党，这个党没有信用。对，他上次你被他骗过一次了，不要再被骗第二次了。而且你说别人讲就算了，林俊宪呢？是代表谁？直达天听哎，代表谁？赖，当然代表赖嘛，就态度很明确嘛。就这个事情讲完以后，尤锡坤还会拜访吗？不会，不会的嘛。这个就是拍板定案的东西，板上钉钉嘛。对，他不会跟一个骗子打交道嘛。因为我早就讲过嘛，今天赖清德以后把他政治路上的头号敌人柯文哲已经设定好，就是柯文哲，因为这个白绿票的互动把我害惨了嘛。哦，靠，我拿40%哎。对，我怎么样都要拿50%的，你被搞40%。我从817掉下来的票跑哪去了？全部到你柯文哲手上，而且你是骗来的，因为你用民调骗，假民调嘛。不，他说他民调第一名、第二名嘛，对不对？那这个林俊宪马上今天写脸书，你看你这个写脸书写得多狠啊！对，根本不给你留空间。而且他说柯文哲有一个战法，柯文哲什么战法？寄生。寄生战法，对啊，寄生战法寄生在国民党身上嘛。哦，这个已经把你讲那么难听的科的民众党，那是不是民进党是不是等于告诉你说民进党不会被你骗嘛？对，那我请问你，你柯文哲今天就是你要在你他想玩什么？他想要玩，他没有什么中心思想，也没有忠诚度，没有诚信。这个民进党的林俊宪把他讲的就是骗子嘛。他被骗一次还不行，还被骗第二次，被骗第三次就傻瓜了。叫国民党不要被骗，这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哎，你看不懂啊？我看不懂。哎呀，这关键的问题啊，这是对国民党关心的。这讲给他干嘛关心国民党？这为什么不要关心国民党？他很清楚的知道我是国会的小党嘛，我是没有过半的政党，我将来跟谁合作？国民党。当然跟国民党合作嘛，林俊宪摆明的就是说以后我不会跟你民众党谈判嘛，不会被你左右嘛，你这个党没有信用嘛，国民党有信用，国民党可以合作，国民党有信用，他现在讲的就是这个意思。哦，他以国民党跟民众党选择，他选择哪一个嘛？对，他关心谁嘛？你告诉我嘛。哦，他关心国民党，我也会跟国民党合作啊。对，不是，我现在是赖清德，我当然优先考虑跟国民党合作，谁会神经病？我不是很早在这个节目里面几个礼拜前讲过吗？我不会为了要跟民众党合作而去得罪的这个得罪国民党嘛。对，我干这个事干嘛？我当然跟国民党合作比较稳定的，而且熟门熟路，过去合作多少年了，啊，每一个人在打架完了都到酒店去喝酒，不是这样子吗？谁讲的话有几斤几两，我也知道。过去啊，谁在跑3:30要调款，谁要桥工程。谁要偷跑票，我通通知道。国民党哪一个可以买，哪一个可以背叛，他通通晓得，对不对？所以他跟国民党合作无间啊，一点困难都没有。你突然间跑出来八个假货，哎，还有个这奇奇怪怪的人，没有信用嘛。他现在一直讲的是诚信嘛。他所以这个林俊宪这个脸书发的是代表赖清德的方向嘛。很清楚的告诉你说，不跟民众党谈了，卖，哎，而且不是他不谈哦，他叫你
他叫你国民党也不要谈，什么意思？两党封杀民众党，对的，两党一起封杀民众党，这才是核心问题。所以今天在下班，你上午你柯文哲跑去卖弄半天，当了阿公店的妈妈桑，晚上就被封台，封台，台把你封了，冰台，你就把放到冰箱去。八票变废票。现在这个问题是，到底认为你用韩国瑜，或是说这个江启臣，他们有没有能力，有没有筹码，有没有条件来跟民众党交换？没有，当然没有嘛！立法委员大家都要当招委，谁信你啊？院长、副院长选就算了吧。那这个林俊宪态度一出来，一看起来表面上是为了这个院长跟副院长选举，对，其实是更长远的。是什么？还是我讲那个问题嘛？这就是赖清德跟柯文哲的长期斗争的第一枪嘛。他现在就担心你绑在一起以后，我要难处理，不好处理嘛。到时候我把你柯文哲送法院，到时候把你搜索，把你收押，对，到时候你国民党有什么态度，不是麻烦嘛？所以他现在就摆出一副，就他知道后面赖柯的斗争死结嘛，尾套的嘛，啊，把这点看透以后，那就柯文哲就变成一个待宰的羔羊而已啊。那国民党为什么跟他扯干什么呢？他把你起诉完之后，你这个党的形象毁掉，民众党是脆弱不堪的，就一个人而已，就柯文哲被贴上一个贪腐标签，这个整个党就瓦解了，以后就不存在了。下一届的赖清德的选举就稳坐钓鱼台，因为国民党拿不到年轻票嘛，这么简单的结构问题，他怎么可能会在这个局里面让民进党、让国民党掉到民众党的这个陷阱里面去呢？所以今天这个就是春江水暖鸭先知，周水今天突然丢出了一个东西，他说：“哎，曲兆祥分析，黄珊珊代表民众党发言，就像是柯文哲的替身。”他说：“没有哦，他说你看最近一连串的撕毁六项协议，在军乐发言左瞄右瞄，蔡壁如不能参加尾牙。”他说：“根本柯文哲是黄珊珊的替身。”周水是这种大师级人物哈。他怎么会突然间就关心黄珊珊跟柯文哲谁是替身，替身是谁？对，这个是很奇怪的。他已经不会关心这种小事情的、啊。这个太小的事情，他突然间关心这个事情。换言之讲，他这个文章的背后啊，有他其他的动机存在，是第一个了啊。那我今天听到的最新的消息啊，就是说黄珊珊到立法院之后，他自然就是会跟这个柯文哲的关系会逐渐的慢慢疏远，对，因为他的重心会到立法院。而第二个呢，他也确实，他也非常头痛，柯文哲也头痛蔡壁如。那蔡壁如最近帮惹了很多麻烦嘛，不断用民间很多声音，对，点出很多所谓的民众党的权力矛盾嘛，对。那这个权力矛盾在就任过年以后也会告一段落，因为我所知道蔡壁如也会在台中安定下来嘛。安定下来之后呢，他就会跟这个柯文哲也维持一个远距离的一个美感的关系，对不对？所以换言之讲，在过完旧历年或2月1号以后，这两个女人对柯文哲的影响力应该都会比较衰退，而相反的，执行他任务的呢，就周瑜修当他的秘书长，啊，他就会回到一个他的小朝廷来掌握他的运作，这是第二，这是目前最新的情况。好，回到您刚刚讲的问题了啊。为什么浊水关心这个事情呢、啊？关心这个事情，又加上刚刚这个宇轩关心这个问题啊，跟这个淑慧提到，对，为什么今天啊、哦、这个黄珊珊会讲说，请国民党不要骂我，不要再打我了，国民党不要再打他的原因呢，是他出自于他先打人嘛，对，他打遍全台湾的重要人物嘛，搞得大家都要非打他不可嘛。他先挑衅闹事，但是在520之后、哦、他就没有力量了、哦、所以为什么柯文哲要把他摆在立法院，要慢慢跟他渐行渐远的原因呢、啊？包括今天的这个画面你看到的，对，他都就由黄国昌来主导，对，这个立法院，这个一定是柯文哲拍板、哦、因为这今天否则不可能是这种情况，就是今天一定是黄珊珊在这边，因为照理讲是他的不分区第一名，应该是他是门面担当啊。不，
不，他你看他前两天黄国昌的对他的恭恭敬敬的，而且在他面前捞得像小弟一样的，怎么之前突然间他变成黄国昌变老大了，变成党团总召、党主席的身份出来，所以这里面权力的这个态势产生新的变化，而他今天卑微到请国民党不要打他这件事情。可是我告诉你，国民党承诺这个有没有用？没有用，因为会打他人是我要打他嘛，我会持续打他。或者说，国民党怎么能够控制我呢？而我打他的原因呢、啊，也不是因为我讨厌他，我是因为配合赖清德的政策要打他嘛。什么叫配合赖清德？当然是赖清德，就是赖清德现在要，因为你知道，我们媒体如果有爆料的话，本身是大加分嘛，调查报道，而且媒体的调查报道如果达证成功。才有意义嘛，对不对？每天骂了一大堆人，要不然就很聒噪，结果没有一个人垮台，大家每一个人官越做越大，我不是变神经病。对，可是我已经看到我们今天的新的总统准备要出杀招了嘛。他要出杀招？对啊，他要开始要谈到清廉嘛。那谈到清廉，我第一个哎，就刚好你们这个主仆二人，柯文哲跟这个黄珊珊两个人有那么多的皮肉可以打嘛，所以我就借着这个大的风啊。起风了嘛，往这个起风的方向去打贪腐了，把柯文哲跟黄珊珊列为我的主要工作目标，也是迎向未来的主要的风向。好，有体会。另外就是今天对台湾非常熟悉的一个日本的媒体人野岛刚，他真的非常想说，大家都忽略了柯文哲的角色。柯文哲的角色不是大家想象的那么单纯的弃中保台，不是，是整个台湾内部社会的一个矛盾。他说，中国已经注意到了，而且中国在未来会投入更多的资源给他。对，我们在节目中有讲过，北京非常注意台湾第三势力的产生哦。柯文哲就代表是第三势力，他跟以往的第三势力不太一样。以往像宋楚瑜他们是从这个国民党分出去的，现在他不是，他是代表一个什么台湾新的年轻人聚集的一个对象。那他有别于以往，就是说这些年轻人可能他不是支持国民党，但是他要不要去支持民进党呢？北京最不想看到的就是台湾未来的年轻人继续支持民进党，因为你让民进党越来越大的时候，他就难以处理。所以他现在来讲的话，野岛刚判断的没有错啊，而且北京观察的就是现在这个问题。他也提到一点，就是国际社会常常把焦点关注在说啊美中台关系，或是中日台关系未来什么变化，其实不是，他应该要更关注台湾内部这个柯文哲的现象的出现了，到底会对台湾的政局产生什么样的影响。所以他提出有两点跟国际社会观察不一样，一个就是说这一次的选举议题哦，两岸是在民生议题以后的，后面的，也就是说民生议题优先。对，民生议题优先。这民生议题是谁关注的？就是年轻人关注的嘛。所以他基本上都认为说，第一个他要关注到年轻人的走向，未来的一个看法。第二个问题他提到了，就是说柯P和这个所谓的这个民众党，他在整个台湾的政坛上面的运作的价值啊，其实是被北京看到的。所以这个北京未来就是刚你提到的会继续投资这个柯P，或者是投资这个民众党。当然现在柯P他就是在耍招数给北京看嘛，我认为他也在骗北京啊，我在电。对啊，为什么？因为你如果不这样子的话，北京怎么会来投资我，怎么会来支持在我这边呢？因为至少他怎么讲，他其实北京看到的是国民党不断不断一直在往下走，年轻人没有去支持国民党，大概都老年人。那年轻人在哪里？年轻人是台湾未来希望啊，如果聚集在柯P这边的话，就足以有更大的力量可以对付民进党嘛。所以现在北京就是说，未来投资柯P的这样的一个走向是对的，但是也北京也必须要很小心的是，因为柯P常常翻脸不认人，常常会骗对方，所以如果谁都骗，对谁都骗，连北京都骗了。所以就是说，他现在北京也必须要小心了，这一号人物他能不能代表真正的领导台湾的第三势力出走，而这个有别于蓝绿两党之外，有一个。但日本的媒体人野岛刚，他其实对台湾非常熟悉，他跟民进党也非常骄傲。他直接讲，他特别谈到了柯文哲现象。在谈柯文哲现象的时候，他说：“大家都以为说这一次的选举是美中台的关系啊，两岸关系。”他没有，他来观察为什么这么多年轻人支持。他说：“因为年轻人对生活、对经济、对民进党的腐败、对土地的正义，还有候选人的支持，都无法忍受。”不，这个日本人有日本人的看法啦。其实这里面啊，真正的关键的变化还是在蓝绿本身的这个对年轻人的这个隔膜了哈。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在技术性来讲的话，柯P确实他花了很多钱
在所谓网络上面的布局，包括连抖音，对，是个关键人，因为抖音是民进党不准时运用的社交媒体，不能碰，所以那柯P就大量运用抖音。那民进党、国民党来讲的话，根本没有用抖音的条件，所以很多刚好复杂在一起。然后还有在盖牌的时候，最大的问题就是柯P今天最大的困难是什么东西？就是欺骗诚意的问题。他用欺骗的方式取得这些选票，如果他用正确的资讯的话，他拿不到这个票，他骗大家说他是第一名嘛。所以才造成很多人误导年轻人投票给他，其实这是选举技术的这个结果。但是结果会怎样呢？结果有改变了选举的最后结果没有？没有。所以四年后也是一样，他仍然是扮演一个就是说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角色。但这个角色他四年没有机会吗？没有，完全不可能，还没有机会。而且这个他扮演这个角色很糟糕，就是害人害己的，以后还招致到今天赖清德对他的这个眼红觊觎要追杀，就是惹祸上身的主要原因。赖会追杀？因为他欺骗嘛，你用骗的方法嘛，如果你用正大光明的方法来选的话，我就是第三名第三名嘛，那赖就不会被，赖的票就不会被那么大量的流动嘛。你用正当的手法来选举的话，赖不会追杀他嘛。你为什么骗人干什么呢？所以欺骗是个最坏的一个神人共愤的一个事实。赖清德本来当选的第二天就要考虑到他连任问题嘛，这个每一个总统都这样想啊，高兴一天，第二天连任怎么办？连任说现在很简单，他敌人设定好了、啊，就一个敌人啊，就是柯文哲、啊。他只有一个敌人，柯文哲。柯文哲，国民党被打趴了吧？国民党现在还有谁？没了，没人嘛。国民党所以只剩下柯文哲。你说国民党现在的逃狼青黄不接，在青黄不接的状况下，他唯一的对手，而且是对他威胁最大的对手，就是柯文哲。就柯文哲而已啊。柯文哲的选票跟他之间又有互通性嘛，所以把柯文哲干掉的话，就可以确定他在下一任连任的时候的轻松嘛，而且在2026年的时候，不至于构成他的这个要害嘛。他很简单的道理在这里啊，所以他必须要把这个。根本上就是把选票拉过来了，柯文哲就是匹夫无罪，怀璧其罪、哦。他弄了一袋年轻选票，一大堆年轻选票。那年轻选票是谁要的？本来民进党的，本来民进党的嘛，所以很简单，所以他把这个票拨回来。那现在所有的动作就是要做这个事情，就要抢年轻选票。我们早就讲过，得年轻人得天下，但是没有想到柯文哲只有年轻人嘛，就变成成事不足败事有余啊。对。那这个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这个人在我面前，我的前途就没有了。现在大家就媒体不是有人在写吗？写说什么赖一届吗？有这种说法出来吗？对不对？因为他的得票率不够高嘛，所以怎么样才会拿到这个高民调啊高得票率？就是把柯干掉嘛。那柯干掉，柯 hold 不住他这个年轻票，因为柯只有不分区立委，对，他在区域完全没有人嘛。我听说柯在台中选得非常好啊，他宜兰也选得非常好啊，但是你没有干部啊，这就是小草没有办法去经营，对，你没有人去经营的小草变成大树嘛，对，所以柯是空心大老官，所以让柯被设定成赖的第一号目标，所以一定要除之而后快。所以我只要把柯文哲干掉，柯文哲干掉之后，他的年轻选票无路可去，只能回到我这里来了。我再讲更坦白一点，今天三个党，如果说这个国民党没有党主席，会不会怎么样？不会怎样啊，很多人可以干、啊。对，民进党也是一样啊。如果民众党没有柯文哲这个党主席的话，民众党会变怎么样？挂了，马上就挂掉了吧，就是马上就变成小超级小党，就没有他就是柯文哲一个人在玩嘛。所有的人当立法委员，看每一个人都很得意，对不对？对，其实都是柯文哲的余印嘛、啊。柯文哲分给他们的光环，才柯文哲派他们当的党主席。对，他们每一个人离开柯文哲，完全没有生存能力。他们离开了柯不分区去外面选举，没有一个人会当选，对不对？对，所以叫柯文哲干掉，民众党就会变成赖清德的囊中之物嘛。啊，这么简单的事情，我一定是干掉他。所以我认为柯文哲很快的已经开始在准备有下一步的被斗争的心理准备。这两天
他已经开始做党内的整理，已经让黄珊珊啊、黄国昌这些人呢、啊，慢慢的在所谓，慢慢在他说这个所谓的这个决策核心之外，他要引进一些新的人进去，这两天积极在做。好，瑞德，你对当时民进党内部的非常熟悉。真的才刚刚这个打完一场大战，已经开始做清理战场的动作了。民进党已经在为下次的选举开始操盘了。我跟你讲，已经开始了。四年后还开始操盘？你以为叫王义川去当政策会执行长是开玩笑的？王义以前民进党的那个政策会执行长是负责党中央跟立法院的党团之间的桥梁嘛。但问题是，为什么都要由这个立委来兼？因为很简单，如果你没有立委的身份的话，你叫得动那几个51位的立法委员吗？叫不动，你叫不动嘛。王义川非常有可能真的可以递补上去不分区立委、哦、我再这样讲一遍，王义川非常可能那么递补了这个所谓的不分区立委，所以游锡堃会不会下来？当你会问我说游锡堃，我跟你讲，游锡堃下不下台，他都会递补上不分区立委，不然大家走着瞧好了。好，就我在这边讲嘛，我在这边讲一定有我的道理嘛，那你不要问我为什么嘛，我就跟你讲，他非常有可能递补不分区立委嘛。当他是不分区立委的身份，又是政策会执行长的身份，党中央跟各个立法院的党团是不是就连接起来了？这条不同讲的，对民进党来讲，我现在首要敌人真的就是柯文哲。事实上，柯文哲才是唯一真正能够影响到，并且威胁到民进党的这个等于说政治人物。为什么？因为你要知道一件事，以前国民党的基本盘都比民进党大，你有没有发现？你可以发现现在国民党的基本盘竟然比民进党小。但是呢，柯文哲却可以从蓝绿两边挖，柯文哲的369万票，单单从民进党那边挖了259万票走，他从这个所谓国民党只能挖80几万票，所以柯文哲当然是最大的这个敌人啊。但是要如何把柯文哲给打败，没有那么容易的。那么最容易打败他的一个战场在什么地方？在2026的9合1县市大选。为什么呢？因为柯文哲他有个特性。当他自己出来的时候呢，他的支持者，他的小草啊，明知道小草是不可能长成大树的，但是他们就会像催眠一样，像宗教一样，就跟着他们教主走。但是柯文哲的支持度永远都没有办法化成他推出来的候选人的支持度，转移不出去。对，所以呢，但可问题是，他下次一定会大量的提，他大量的提了以后呢，首当其冲冲到的当然是国民党的相关席次嘛。但是民进党就必须守住自己的。这样这个戏也太精彩了，完全官场现形记，而且他真的是神变神。你如果跟这个诈骗集团没有讨到好处，后面的反噬竟然这么强，我也真的感觉到民进党支持者对于民众党、对于柯文哲的厌恶到了什么程度了？不，民进党的支持者对民众党的仇恨值当然非常非常的高，因为这一次赖清德会被搞那么惨，拿到40%的选票，就是被柯文哲害的嘛？柯文哲干的？当然柯文哲干的嘛，他骗说谎嘛。他只要不要，他只要诚实的告诉他的支持者说他是柯老三，对，这个那就拿不到那么多票了嘛。可是你柯老三、柯老二不就是从国民党那边骗票过来吗？那不管怎么讲，他这个300多万票是不是有欺骗的成分在里面嘛？哦，有嘛。所以当你一个政治人物开始在走欺骗的路线的时候，我们就称之为诈骗集团。他沿路骗嘛，这个政党就是以欺骗见长的一个政党。大家都知道，对，所以你看到没有？所以评价不高。现在我觉得民众党最麻烦的事情，他可能是做了一件好事情，但是无法取得社会上的信任，这很麻烦呢。没有任何信任了，因为他一直在骗人嘛。他很多欺骗的记录，对，到目前为止他都没有自己把它搞干净。就像你说的，谁敢跟他打电话？对，就是柯建铭讲得很清楚，就是没有人相信他。你这个没有人信任的政党的话，以后怎么在立法院内生存也非常困难。所以他们的功能就2月1号，2月1号为什么变成这么样的一个凸显出来一个议题？连游锡堃去拜访民众党就变成一个笑话。对，就大家都笑说，因为很简单，我们谈过一个概念嘛，就是骗子的能力是傻子决定嘛。哦，那游锡堃就碰到明明知道是骗子，你还去当傻子啊？所以这个活生生的显出一部这个活宝戏啊，就我这边的骗子全台湾都知道，对，结果你去当傻子嘛，而且还有6行书、8行书都写好，那个都是傻，那更傻嘛。
这傻的程度让全台湾的民观众都看到。你尤锡坤这种一个央这个贵为院长、啊，院长哦，五院长，他当过两个院的院长，啊、行政院跟立法院哦，然居然去当傻子被骗子骗嘛。现在大家火大是火大这个事情啊，就是全柯建铭都看出来，这骗子，都提醒他，但他还是硬着头皮往前面冲。对，这麻烦这个地方，那根本问题是什么？是这个政党会民众党是一个诈骗集团，这才是核心问题嘛。在这个核心问题要谁来解决呢？谁来解决？要柯文哲解决嘛？柯文哲躲起来了。那我请问你，尤锡坤拜访了几个人？韩国瑜拜访几个人？这所有八个人里面，有没有一个人有权决定他那个二月一号票怎么投？没有吗？没有半个人决定啊！所以我们刚刚看那个画面，不管是尤锡坤，不管是韩国瑜，跟这八个人排排坐，讲了这么多话，这八个人没有决定权，根本没有一样的，对不对？这最大诈骗在这里嘛？那可以做主人，躺在家里睡觉，就这么简单。然后每天给你出个点子，所以大家都知道这是演戏嘛。那尤锡坤把他当成一个正办嘛，就变得很好笑，对，知道吧？就是怎么那么老了还被这小孩子骗，是在这我们都知道嘛。好，所以真正的后面的常进人，这跟来遥控这整个剧嘛，这个写剧本人是谁呢？就是柯P嘛。那柯文哲到现在为止定了没有嘛？当然早就定了嘛。柯文哲不是讲我还没定哦，我要明天早上九点钟才会向社会来宣布吗？胡说八道。他柯文哲天天干两件事情，什么两件事？一个是骗人，一个就是变，就是改变。他答应了改变，或直接骗，直接欺骗。那柯文哲很清楚知道啊，他不是自己宣布了吗？他四年后要干什么？他不要选总统吗？他不是选总统啊，那他敌人是谁？赖清德。赖清德会跟他合作吗？不会。你要选总统，我跟你合作，不可能。你赶紧酸波了呢。你自己宣布你要选总统，我赖清德还跑来跟你合作。对，我赖清德假霸王要我现在给你能量，还给你票，对，还给你内阁阁员，你这个车子还给你加油，那是这回事。赖清德一定是给你歼灭掉嘛，除之而后快嘛，对，一点芝麻都不给你吃到。所以赖清德饿死，对不对？赖清德清楚了，柯建铭清楚了，民进党党团清楚了，甚至连民进党的支持者，哎，这些留言都清楚了。只有尤锡坤不清楚，不，尤锡坤就是我讲的嘛。尤锡坤对情势经常认识不清啊，他不是第一次了哈，但他是一个他是一个老实，是一个老实人嘛。那你说民众党这些人是欺负老实人，也没有什么意思的啊。那这个老大哥对我也不错了，我也不太愿意批评他了。就是尤锡坤是番外篇，番外是意外出现的，你知道吧？正常演出人是谁？是韩国瑜。有韩国人看说你是骗子嘛？你骗子，我就跟你玩什么？骗子，我就跟你玩天桥把戏。我讲白了，就韩国瑜的演出正常演出，对不对？他知道你们这些人拢袂当注意嘛。韩国瑜可不可以决定事情？可以哦。韩国瑜答应的算哦，他可以算话，讲话算话。他跟你这些人不能决定事情的人跟你过场嘛？跟你过场，你看到没有？还有人很认真的跟他讲说，请你们不要骂我好不好？还有人请托，还有黄珊珊跟他请托国民党不要骂他。哎，奇怪啦，你不是很强悍，到处骂人啊，你都到处挑衅、攻击吴子嘉、攻击媒体，都主动攻击战狼，不是战狼，战老虎啊，老虎到处咬人啊，对，撕咬，咬到今天跑来求韩国瑜来帮他关说，帮他请托。那表示什么东西？表示什么？黄珊珊的行情没有了嘛？柯P把他丢包了嘛？我现在春江水暖鸭先知。对啊，不要，我告诉他，这个不够力了嘛？当然，柯P在里面，我看也不够力。未来民众党还有玩弄的空间吗？我看很难很难，非常困难的、啊、哈。而且我看到柯文哲了、啊，主要是柯文哲在立法院有没有表现空间？应该问这句话比较没有，你没有，你都认为没有吗？所以柯文哲就回去当他的阳春党主。立法院最大的大戏就是立法院院长的选举，因为立法院长选举那才是真的政治角力。过了这个之后都是法案，那法案很琐碎，没人会关心的啦。是、啊，所以说嘛，所以但整个民众党就一个人的党就是柯文哲嘛，
那柯P就不去了嘛，柯P也没有理由去了嘛，他再去坐公车，再去骑五百，根本就没有用，没人理他了，五百就没有用，没人会理他了嘛，柯文哲就没有声量了嘛，柯文哲躲在台播的党主席办公室里面，慢慢的花国家给他的经费。啊，每天吃便当，我每天在约他的一些人讲民众党内部的是非，两年后要选举再见，这是柯文哲的情况。那柯文哲都没有声量，其他还有什么声量可言？没了吗？没有了嘛，因为国民党跟民进党两个之间，他们在议题的合作上面的空间有多大？大的不得了嘛，他们除了重大议题，可刚伟还不是讲嘛，傅根吉说。招委都可以谈，招委可以谈，跟可以跟有确定要给你是两件事情啊。傅昆萁，傅昆萁也是我好朋友了，对不对？他什么事都可以谈呐、啊，他没有不能谈的事情啊。什么都可以谈。今天晚上柯文哲一定傅昆萁一定很忙嘛，对不对？但那个叫做不确定嘛，不确定。而且懂招委利害关系的人的民众党有谁啊？就一个人嘛，就黄国昌嘛。黄国昌去当了招委可能还有点用，对，其他人都是傻孩子傻瓜嘛，坐在那边你要吴子嘉平常嘴尖舌利坐在那边当招委，对，我变成傻瓜一个，我不会主持这个会议嘛，这个有游戏规则、啊、对，那个你没有一天的训练，你法院旁边的秘书长在那边主导，给你也没用，对，给我也没用啊，你不懂嘛，你这个里面有技巧的问题啊，那个有很多技巧，还有什么叫临时要停止会议啊，什么宣布散会，那技巧一大堆啊，对不对？要很懂会议规则，对，那个里面复杂的不得了。柯建铭就靠这个玩意混到总招，对，混了几十年，说这个东西他。就要代书嘛，哎呦，你为爱微玩代书啦，因为他有特别的那些花样在里面嘛。你问苏慧嘛，他们在议会开会里面有没有花样？有花样啊。菜鸟的议员去有个洞啊，对不对？官员不鸟你嘛，对不对？所以民众党的八狗是傻瓜一样，唯一一个有力量的会懂得操作这个事情的，也只有黄国昌一个人而已。对，那黄国昌一个人怎么用？所以这个党这八个人未来是没有任何的功能的，有这么惨吗？我现在讲很简单的，他们现在讲，他们目前这两个人对外讲啊，我要去参加法制委员会，啊，还有另外一个我参加这个叫做财政委员会。我请问我们跑过立法院的所有的记者，这两个委员会有没有人记者会有没有人报？就很简单嘛，这两个委员会没有记者去跑的。你有看过哪一个财政委员会就宇轩在那跑立法院？这两个委员会就没有新闻的委员会嘛，那乔呆鸡嘛，你在财政委员会干什么？就跟银行董事长绑乱嘛，那我就做好呆鸡，就怪你讲什么做什么什么什么改革，改讨个几抗议啦。苏慧刚刚讲的最对嘛，你要搞了15天，把全台湾耍了15天，耍了完呢，每天都是你的新闻，对对不对？就大家都被骗了嘛，又再骗一次，他一次两次三次不断的证明他是一个最大的诈骗集团。那剩下的戏码不重要，两年后再见。董事长，我们这里看到了恒大，我们这里看到这个中国的建筑，觉得很夸张。哎，没有比更最夸张，只有更哎，他们真的可以这样干的、啊。不，我要先讲一个概念哈，今天有公共建筑跟民间盖房子的建筑，就民间建筑一样，都叫做建筑物。那建筑物在不管是政府出资盖的或民间盖，都有一个所谓的申请建筑执照的程序。对，建造。换言之讲，你自己台北市政府的建筑也要跟你台北市政府的都发局或相关的建造的管理单位要申请建造。对，然后完工要申请完工证明，所有的东西都要经过合法律程序完成。我现在听起来有点匪夷所思，哎，那当时建造怎么过的？不，这个不可能过啊。因为很简单啊，我现在就讲个最简单的事情，它那个部分呢，因为我是学工程的嘛，你盖了一栋楼，里面有个叫做公共设施，英文叫 utilities， 就是所谓的水电、空调啦，什么，然后什么环保啦，有的没有，全部塞在那一堆，那个东西是第一个动作要做的东西。对，因为这所有的建筑物，如果这个不先盖好的话，你后面没有办法推动。这就我不懂，是以前那个都不是放地下室，怎么会放楼上？不是，那管线怎么接啊？对啊，那些不是放地下室的吗？我所有的管线，所有的电力设备，通通要先做好的。对，哎，第一个我在讲的这个是荒谬。我问的是台北市政府的官员，这个要移送法办呢？这个盖完怎么审查的？调查如果有问题的话，我要去告他。那柯文哲怎么这样子搞？什么叫做厂商先讲好？哎，这个哎，公开招标案子给厂商这样子，对啊，那你怎么确定？不，你怎么讲？我现在这150亿给你，
那我怎么能确定未来的四十亿、五十亿也是给你做呢？可以啊，绑标嘛，标就是你其他的部分你不知道嘛，你不敢做啊，因为你只标这个五十亿的部分的话，你摸不清楚前面是一片漆黑、啊。没错，我要前面是我做的，后面我知道哪里可以接管子、管线、接头，然后所有的路径要怎么走，所以这个东西摆明了违法，怎么有这种事情发生呢？走，我刚刚听了俗慧的话。我觉得匪夷所思，好歹我也跑过公共工程，我也跑过将近十年的台北市政府，我没有听过这种事情的。对，我觉得这个柯文哲市长在任内的时候呢，他对这种所谓的公共建设的这种不，我应该说了漫不经心，其实不是只有这个案子。我们讲的很简单的、啊、大巨蛋最后的设计也不是原本的设计的样子、啊，对，他还是放水让他过啊。好，那我再讲另外一个案子，还有另外一个是成功市场。那成功市场这个案子，我看了我也觉得匪夷所思。为什么？因为成功市场原本的这个，他们当初来跟这个成功市场要改建嘛，然后跟这些所谓的摊商的设计这个说好，就说可以搬到地下室去，就搬到地下室。摊商也认为说好啊，地下一半在，他说一半在地下室啊。那摊商认为的，你认为一半地下室在什么呀？就是一半在上面，一半在地下室嘛。就没想到后来设计不是这样，后来设计是景观在上面，摊商全部在地下室。就摊商全部在地下室的时候，摊商才发现说，你市政府的设计是这个样子啊。就没想到，因为后来开始开挖之后呢，因为刚好遇到 COVID-19 爆发，就 COVID-19 爆发之后，因为你要往下挖五公尺多，就没想到要往下挖的时候费用暴增，费用暴增了40%，所以挖到最后呢，摊商觉得我们要改。那但是往下挖的时候，现在这个议会要多增40%的，要加钱，要加钱。结果呢，人家就问到柯文哲，柯文哲说啊，那如果觉得不好设计的话，蒋万市长你可以变更啊。所以他完全推了不关他的事情，这样一个状况。例如说这个苏慧委议员在讲的金华城的容积率是一个，但我觉得还有一件事，其实我也觉得这个其中一定有问题。另外就是大直，你看大直过去一段时间呢，在水岸有非常多工业宅，那工业宅因为政府一直。从这个郝龙斌到马英九都不敢让他合法化，柯文哲让他合法化，而且他就一次特色让你合法化就过了，就过了。哎，这是怎样？从工业宅原本工业宅价格是非常低，他让他过关变成是正变成是一般的住宅的时候，这个价格完全翻过来。哎，他敢这样做？那当时中央有跟他说你不要这样做，但他还是这样做啦。所以他说他其实。整个施政的过程里面来说，有非常，我觉得很多人都被他这个包装的这个讲得非常的好。实际上，你可以，如果你仔细去检验来说，他很多施政都是有非常多的缺失。现在就是看，其实现在最大的球是在谁的手上？在蒋万安市场的手上。他如果真的很认真的打下去的话，我觉得柯文哲没多久他就原形毕露。他已经因为蒋万安不想当坏人，他也想白的票啊。他就一如果这个他像柯文哲当初怎么修理国民党的话，这柯文哲绝对会死得非常难看。所以我觉得这个球其实是在蒋万安市长的手上。好，所以谈到大巨蛋的时候，当你是非常熟悉这个案子，可是柯文哲就讲，你只跟我讲大巨蛋，那都是之前的事情，那是郝龙斌的事情，他都没按图施工，我来才按图施工的。我接了刚刚的这个话，他当年说他做了多少改善，有多少改善。我那一天的记者会完，我就问他，我说你当年说大巨蛋充满了公安问题，第一个公安问题，他说大巨蛋是钢骨结构，只要发生火灾会快速的导热，这是他说的。第二个，他说大巨蛋下面的停车场全部都是连通的，发生火灾就会从这一区烧到那一区，烧到那一区，这是他当年说的。等到他同意大巨蛋继续盖的时候，我就问他，请问一下，大巨蛋现在是不是还是钢骨结构？是钢骨结构。是啊，难道我抽掉里面的钢骨变成木架吗？第二个，大巨蛋现在的停车场是不是还是各区连通？还是地下停车场？还是各区连通啊，而且是各区连通。然后我又跟柯文哲讲说，我告诉你，台北市政府下面的停车场也是连通的，台北火车站下面的停车场也是连通的，所有的停车场都是连通的。对，所以这证明什么呢？当时他是为了卡而卡，去找出很荒谬的事情，甚至当年连说大巨蛋不能打棒球这样的谣言都出来。后来为了放而放，所有需要改的也不需要改了。好了，去谈了一个超低的所谓的超额利润0.6%。那0.6%是谁负责谈的呢？黄珊珊。他去谈了这0.6%，他就说：“哎呀，虽然很低，但是总比没有好。但是你知不知道，市府当年花了300多万去找了一个会计师事务所做了一个财务评估，说应该要收多少超额利润？会计师事务所评估是0.6%到1.2%。好啦，你是市府的谈判代表，你去跟大巨蛋谈，人家会计师给你建议要从零点六谈
到 1.2 之间去谈，你会怎么谈？你会从 1.2 开始跟他往下杀，最后可能会谈在一个 0.6 跟 1.2 的中间嘛？没有，直接就最低，然后就很开心的签下去了。所以这到底是解套还是要求？民众党就是八个废票，而且这个无足轻重，他完全耍不起来。哎，今天完全证明了，你就算投废票，哎，你认真投票，跟你投废票结果都是一样的。不，这十五天以来哈，这个整个肥皂剧终于落幕，而且闹了半天了。对，就是他就是不断的出丑。不断的想要颠倒多，对，想要耍开他是台湾的这个新兴势力，结果发现是一批无用的废物，就是完全没有用的废物。那这个过程最可恶，八票哎，八席哎，八票是关键少数哎，所以他有策略，他有想法，他认为柯文哲认为我的八票投黄珊珊这一招已经。逼到你民进党没有选项，所以呢，我这一招可以把你这个51票逼进来投给我。他算盘，他用心理的算盘是这样算的哦。他在幻想。哎，他幻想，所以他整个的逻辑，他的整个的策略建立在个人的幻想之上，所以他才提出这个要求。但是我相信他们双边的交涉的穿梭哈，不是只有谈这一个方案，对，还有其他方案。那不管怎么讲。现在媒体反映出来是什么，我们就讨论什么。可他怎么会有这个想法呢？他凭什么来做这个假设，说民进党会投给他？这是个很荒谬的一个事情。对，因为民进党谁敢拍这个板？当然没人。对，就一个人赖嘛。赖，赖拍这个板，那被人让全台湾笑他是笨蛋嘛？赖怎么可能做这个事？而且最后的结果，你有没有信用？没有。蔡启昌会拿到吗？没有。你不是自己讲说票不投新潮流吗？都是你讲的话啊，所以我觉得这个不是一个笨而已，是坏，他是坏，他是放高利贷的心理，你知道吗？你现在票支票跳票了吗？3:30跳票了吗？对不对？我告诉你，给你个机会，你票投给我，然后呢，我们共同敌人打击韩国瑜，他搞这一套，这不是放高利贷黑社会吗？一方面我又把你韩国瑜找来，又叫你韩国瑜来接受我的面试，我又跟你韩国瑜屁事面谈，我又跟你韩国瑜拥抱在一起，最后你居然还去跟民进党讲，哎，我们的最大敌人就是韩国瑜。是啊，所以这个时候我说他坏嘛，这个不是一个正常的一个行为。哎，我真的觉得这个党很不正常哎。好，第二个，为什么你认为是要投黄珊珊，他有可能会投进来？这就是我长期讲一个概念，黄珊珊在民众党为什么重要嘛？绿。因为她有绿营的澳元嘛，她是小英女孩嘛，这又是她一个错误的判断嘛。蔡英文的势力已经随着时间的推移，到520之后，蔡英文的小英女孩已经会变成了这个赖清德的要准备清洗的对象，她连这个判断都没有嘛，所以她还在重用小英女孩，还把这个时光这个定位在。过去几年前的印象中来作为他决策的基础，所以这个人脑筋有问题啊，他连情势的变化他也看不懂，他认为他推理合理啊，哎，这小英女孩嘛，啊，你哪党啊？你邓口你哪党？有什么困难？不是这回事，小英女孩是什么？小英女孩是新潮流准备出事后快的对象，哎，包括海空号要准备要查验，哎，要开始检讨嘞，所以他要算账，要打摊。对，所以他搞不清楚，所以我觉得今天柯文哲所有的这个政治的这个论述，或是他的计划的基础，是完全脱离现实的，完全跟现实完全脱钩的事情，所以他才会有那么荒谬的事情嘛。否则的话，他的逻辑在哪里出来？他就认为说这个，哎，这立委党啊，所以他不认为是你投给我，他认为是我投给你八票嘛。你了解我意思吗？你自己人啊，你的人，你的人。我的菜这个就是他是绿的，所以我的八票是投给绿的，你也投进来，所以这赶紧赶快。然后我们打击谁？我们打击了韩国瑜。你看他多恨韩国瑜，就是他多恨韩国瑜，哎，多讨厌韩国瑜。之前还讲说韩国瑜如果当时当我的市政顾问，我现在副总统就是他了。当时如果没有新潮流的阻隔，我现在跟韩国瑜还是等于说如胶似漆。而在这个过程里面，你不断的想要吸引韩粉也就算了，在这一次的立法院院长的选举，你还不断的赶人，哎，跟人家去赶人家去，请他过来，还拥抱，就你嘴巴讲一套。
私底下是另外一套，太坏了嘛！你看韩国瑜绞尽脑汁，难怪韩国瑜今天他在得胜感言，就在救那个感言里面，民众党一个字都没有。所以我说韩国瑜和韩国瑜有心有戚戚焉，他有感受嘛？韩国瑜那天去抱去亲，口水吐了黄国昌满脸，结果搞了半天落得一个这个机关算尽，被活摆一道。就这种政治有这种玩法吗？对，玩到最后变成天下的臭人啊，就是柯文哲一个人干事，而且更荒谬的，他所有的一切的行动，建基在一个幻想的基础，建基在一个不切实际跟现况完全脱钩的基础。对。然后第三点，我讲一个，黄国昌更荒，不是黄珊珊更荒谬，他一开始发现这个事情不对了，不是盖了一票废票吗？对。啊，这个小事情没什么关系。你知道发生什么事情吗？发生什么事？你凭什么资格讲这句话？他不能讲吗？中评委马上开始，中国有过半数，今天通过投票，说下礼拜二给我开中评会，要处理陈昭之，要开闸是陈昭之，陈昭之要面临下礼拜二要去开会，他就很简单，中评委有一个跟我讲说，哎。你黄珊珊有够资格来谈党纪问题吗？没有，黄珊珊被叫去不是一样，就是叫你退党就退，对，退清明的，所以就是说党纪问题，黄珊珊说了算吗？小小的疏失不会有党纪处分，我跟你保证党纪处分。民众党到今天被证明啊，他还是一个一人党，就是柯P一个人决定所有的事情。从十五号到现在为止，他们讲。不断的推出新的脚本，对，不断的搏命演出来拷打国民两党，拷打对不对？然后呢，羞辱国民两党，然后呢，想尽的办法摆高自己的姿态，对，一副这种主考官的姿态，一副这种改革者的姿态，来羞辱这个国民两党。好，最后结果怎么样呢？最后那一切通通都是跟他的所有的行为无关，假戏一场。对不对？这第一个，因为所有的结果，他就自己投自己嘛。对。所以他那个整个过程，那个整个桥段，跟这完全是无关的一个事情。这第一个事情，所以是一批假货，他是搞假的，这是第一个。那搞假谁搞的？当然柯文哲搞的嘛。那第二个，我们现在要检视这个事情很有意思了。现在传出来说是啊，今天上午之前还跟民进党叫价，对，要投他的黄珊珊当院长这件事情。这个事情呢，我觉得确有其事，但是我们来再回到这个事情，黄珊珊当院长这个事情很有意思，非常有很高的解读性了啊。第一个解读什么解读呢？我们回到十月十五号的时候，柯文哲跑进去跟这个侯科佩签字，对不对？后来破局，为什么破局？理由很简单嘛，柯文哲想要当柯侯佩嘛，对，就是 他不要侯科。他想要当正，他想要当正嘛，他想要当老大嘛，所以当天的情况就是会破局，就是柯文哲认为他当总统比较好，侯友宜不适合当总统，甚至于应该出局。而且他还讲说，给你选你也选不上。对，然后这是十月十五号，他这个背信忘义的理由就是这个理由嘛，所以就是很简单，就是他要当老大，他要当正的。到今天的证明结果证明也是一样。就是黄珊珊要当院长，对，就是他们这两个行为有一个同样的一个特性，叫做不自量力。第一次十月十五号不自量力，今天又二月一号又不自量力一次。可他不知道他的实力根本不够吗？对，他不自量力嘛。好，那我现在反过来看，所以他第一天为什么第一次十月十五号为什么签字嘛？对，他知道实力不够，所以签字。但签字之后怎么办呢？反水。就是反水，因为吴姐会想当老大，对，就是反正结果是想当老大，所以他们的从头一贯的概念就是，他民众党是台湾的老大政党，当老大是事实，从来没有改变过。对，他的初衷就是当老大。然后今天的比较妙在哪里呢？今天他知道八席够不够当老大？不够，他自己知道嘛。所以我们现在听到的八席。投给黄珊珊这个事情，请民进党配合投进来，让黄珊珊当院长这个事情，是不是他的？一定是有这个计划，有这个方案，但是不是他的 final proposal？ 是不是他最后定案的方案？我觉得不是，是他来这叫什么？漫天叫价，就地还价，这是柯文哲的招数。对，我丢一个这个招给你，然后你来搞出给。对。就要希望等你的 counter proposal， 你的一个对案要出来给我。对，结果等了半天，单薄了，没有，知道吗？
柯文哲，我已经漫天叫价，我就等你就地还钱。对，请你就地给我还钱嘛，给我还一个价嘛，还价很可能说坏哦，这是坏点子。为什么韩国瑜恨他就恨这个啊？为什么他要讲的就是我这八席投给民进党嘛？他唯一就是这个东西啊，他是两个可能性嘛，我投给你，我投给自己，我投给你，或你投给我，三个可能性嘛，对不对？对。为什么韩国瑜那么恨他？就是他一定有答应，有谈到说，我这八席通通投给民进党。对。我换什么东西？他简单就是我要把韩国瑜排除出去。不是，那是结果论。但是他没有那么恨韩国瑜。可是他的坏在哪里？他坏在他的交易过程当中有一个方案的结果，就是排除韩国瑜。对。但是排除韩国瑜中间，他叫什么？他有个交易嘛？这个交易是第一个，看起来目前传出来是他要让黄珊珊当院长，对，那个是假的交易。你认得是假的？那不可能真的嘛？不，他因为那个是你刚才你也同意的嘛？八席就要院长，这个不合理嘛？可是我觉得他们什么都敢做哎。不，他可以开口，不是什么都敢开口，但不会得逞嘛？所以他很务实，知道柯文哲没那么笨，是吗？他 IQ 157，比我们两个都聪明。所以我认为他那个丢出去的黄珊珊当院长，这个是什么？是让他还价用的。那他要什么东西呢？一定是要的东西是民进党不能给的东西嘛。所以让民进党认为讲一句话啊，柯文哲没有信用，所以我们不跟他交易。关在这里啊，那这个秘密交易的这个人是谁？因为中间有一个特殊的民进党高层在穿梭着整个事情。我政坛台湾的政治没有秘密，那我认为他要的东西是柯文哲自己本人要的东西，他绝对不是要去要立法院的东西。他怎么会那么好到黄珊珊现在都做了，都被排除到第三顺位去了，还帮黄珊珊要院长吗？当然不可能嘛。所以说黄珊珊当不当院长不是他关心的事情。当然从头到尾都不关心的事情，他现在他有什么？现在目前结果是怎么样嘛？什么都没有。他是很高兴的恭喜了韩国瑜啊。对，他无所谓啊。所以他们昨天，我为什么敢判断说他一定会谈判？而且我看到，对呀，你昨天晚上就是会谈判，会真的有谈判。你看到了赖总统当选人赖清德总统昨天的谈话里面，就是要准备给他筹码嘛。所以你就讲。院长第一轮要投给民众党的黄珊珊，民进党予以尊重，但第二轮投票，赖清德依然希望民众党要支持最好的人。他柯文哲接到这个讯息以后，电话赶快就打。对，那我请问你嘛，我们看得懂，他看不看得懂嘛？他看得懂，他当然知道这里面有交易可以谈嘛，这么简单事情啊。然后一定是不是柯建铭这种级的啦，又别人了，别的更高。重量级的可以跟赖清德直接交易的对手嘛，那个直接交易的对手一定是在他跟赖之间穿梭嘛，因为柯文哲现在也担心一件事情嘛，他选后被清算嘛，他会去被抓起来，他台北市政府的弊案爆发了嘛，他现在如果说马上能够跟赖清德达成一个交易的话，赖就不会追杀他嘛，司法系统会保障嘛，这就是昨天你看到没有，国民党党主席怎么讲？司法绑票，对不 对？那没想到最大的司法绑票对象是谁？柯文哲。是柯文哲才最大的嘛，而且这个逼得非杀不可，就柯文哲。柯文哲是跑不掉这关，他现在这八席立法委员过了嘛？对。他再来剩下两年多，他干什么？都等着当被告了嘛？他毫无反击能力，他没有对抗的 fight 的能力。对。这八席有个鸟用啊？没用吗？他如果我在还有用，可以打架，对不对？不八个人打架吗？黄珊珊有个屁用，他们都没有，都是一些 low 骂咖嘛。所以但是我也讲，就是说关键是有一个秘密，我觉得过一个礼拜之内两个礼拜你就会出来会传开，因为台湾的杂志哦非常厉害，一定会有那个穿梭人不耐寂寞，而且有个大嘴巴叫柯文哲，他就会讲出来的。他家里蹲一个礼拜之后，就会开始找个电台讲说，要不要2亿美金？2亿美金，就国民党，对不对？国民党打给我了，跟我赶快写了，跟我叫我做什么了？当然是，我就是不要新潮流了。这个是有一点中间人，是民进党的，就是赖，我给你保证，就是赖跟柯中间，因为柯文哲曾经跟我讲过一句话哦，他说其实他跟赖两个都是医生，中间有很多朋友。两个人沟通合作是没有问题的，这个我能理解，因为赖这个人其实他对新潮流也没有那么亲密啦。如果赖跟柯的合作，如果柯有信用的话，我认为合作是有可能成功的哦，因为赖本身比较君子人，讲话算话。
可是柯文这个人太不可靠，没人相信了。我跟你保证，因为柯文哲大嘴巴，他会自己讲出来。